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我们今天来到的是以色列的市场。那我们这次来以色列的市场，要带你们找什么呢？大家都知道，在圣经中说到以色列这块美地有七项的出产，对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带你们来找美地的七项出产。你们知道是哪七项吗？那第一项我们要来介绍的是这个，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这个就是石榴。那石榴有什么特别的呢？我们请弟兄为我们来好好的介绍这个石榴的意义。在壮年班延伸训练，我们有一位王生台老师跟我们讲话，石榴啊，有每一个石榴里面都有613颗的籽粒，那这个数字有什么特别的呢？那刚刚好摩西的十诫衍生出来的律例啊，就是 statutes， 在生命记里面就有613条的律例，其中有248条是以色列人可以去行的，可以做的，有365条是不可以做的，那加起来就是613条。那每一个石榴都是这个613颗籽粒啊。那换句话说，石榴是预表丰盛的生命啊。主说我来了是要叫人得生命，并且得的更丰盛的生命。什么是更丰盛的生命呢？就是当我们在生命之灵的律里，也就是两块法板，今天在我们的生命之灵的律里，我们让基督的平安在我们心里来做仲裁啊，有248条我们可以去行的，有365条是不能行的，我们只要照着生命之灵的律的运行，我们就能够活出基督丰盛的生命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他们榨石榴汁。人间美味，美地的丰富，谢谢，真的是太好了。好，所以说每一个石榴竟然里面有613个籽粒，不多不少，每一个都是哎，哇，我真的觉得这是太神奇了，因为觉得大颗小颗可能会不一样，但是每颗竟然都有613颗籽粒，这是因为照着圣经所说的，对啊。好，那下一站我们要带你们去找的是橄榄。那以色列的橄榄非常的特别哦，我们台湾可能就吃到那个蜜饯橄榄的，或者是腌制的橄榄，那以色列的橄榄有几十种的品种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要继续找第二样出产橄榄。好，往前走咯。那我们现在直播生，我们现在就到了这个橄榄店哈，到了，哦，你看超多种，它这里有十几种的橄榄哈，那每一种橄榄都是有不同腌制的方法哈，那是地中海的特色啊，橄榄是一个非常这个具有特色的一个产品。那我们都知道橄榄树哈，它可以是上千年还继续结果子啊，那这个是在神的造物当中，果树当中哈，也许是这个独一的啊，或者说是绝无仅有的一种树。那根据我们在以色列植物园那边的导游给我们介绍，就是说橄榄树啊，它那个老树杆呢，也许会枯死，但是它会从旁边长出个新芽，也就是在旧约里面讲到大卫是耶西的坟所发出来的墩呢，换句话说，耶西的那个树啊，那个木头的木上面砍掉，把那个拿掉，就是墩字哈，好像布一样，那个就是指着大卫是耶西的墩呢，长出来就从旁边，所以7000年的橄榄树老干呢可能会死掉，但旁边会长出个新的枝子，继续长成一棵大的橄榄树。
它可以一直的延续下去。啊，那橄榄我们知道就是它的最主要就是它的油啊，我们也经过了那个橄榄的那个榨油厂，我们都去看过了。那橄榄就是预表橄榄油是预表圣灵。那我们有一本大首诗歌十一首，对，有一首大本诗歌十一首说，妇女如青翠松树，对不对？那其实真正预表妇的长青呢，橄榄树是一个更好的预表。啊，那撒迦利亚书讲到两个油的儿子，也是说到圣灵。好，那这么多的橄榄，我们看哇，好多种哦，我们可以试吃吗？哪一种是、哪一种是做菜最好吃的？我吃了这么多种哈，只有一种是比较合乎我们口味的，啊，就是东方人口味的哈。我记得是，好像是这一种，尝尝看，你们可以尝尝看。对，就这一种哈，这个，是腌的吗？全部腌制的。腌制的。好咸嘞，是咸的。比较咸，是咸的，是咸的，对。好，给你一碗白饭。其他的，那他这是要做什么菜？这就是空口吃的。就空口吃。是。哦，嗯，他们。其他的你也可以吃，但是我吃不太习惯。我是试过所有的，我才找的那一种。哦，对，所以大家有听到这个橄榄真的是非常的多种哦。嗯，对。而且竟然还可以活上千年不会死掉，哎。然后还可以再结果子，这有什么树可以这样做到？可能是绝无仅有的。Half kilo， 好 ，half kilo， 半公斤。他们这边是以公斤计价，对。所以他们的橄榄跟我们台湾吃到的蜜饯不一样，我们台湾吃到是甜的，他这边都是咸的，是用来入菜用的。嗯。那这个橄榄很特别哦，听说它第一次炸，第一次呢，它不用炸的时候，它就会流出油，它那个油就是圣殿点灯用的那个油。对，那第一次炸出来那个，我们叫初榨橄榄油，那个最好的橄榄油吗？对，就是我们平常可以煮菜。Extra virgin。对对对，我们可以煮菜用的。它总共可以炸四次，最后那一次就是炸出来，它就可以做肥皂啊、洗脸用这样子。嗯。所以我们不要等到炸了第二次以后才做的，就只能做洗脸用的。对，我们要一开始就流出油来让神使用。好。那我们叫接下来我们还会再去找，哎，刚刚有人知道了吗？无花果，还有大麦、小麦、葡萄，还有蜜。嗯，对，刚刚我们前面已经介绍两种嘛，总共这七种是美丽的出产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直播的时候先介绍两种，那我们等一下继续拍，然后之后就会放上影片给你们看这七种美丽奇妙的出产。好，拜拜哦，跟我们往前走喽。